让这么多兄弟来帮我装木头啊！赶紧干嘛干嘛去，没工夫搭理你。今天不把话撂清楚，一根木头都没想运出去。你们俩，我操！小子肯定是来偷木头的，给我抓住他！抓他！给我报警！抓他！ 人应该已经到三楼，我琢磨着我想去一趟。你疯了？你们俩同时出现在同一个时空里，什么后果你比我清楚吧？我不能眼看着他等死啊！当然知道，还有十几秒呢，啊，24小时。跑我这蹲点来了，我在这弄死你，他们没人知道。现在钱都已经到家门口了，你怎么看不见呢？人要找到了，我说什么啊？关无风就在这坐着呢。 里面那个人是个通缉犯，你也知道。但你这儿就是个大麻烦，不如把他交给我，赏金我给双倍。这个人必须带走。 买了，都买了，没忘，别催了啊，马上就到了。行，办公室见吧。 先挂了啊，拜拜。 谁给你办的案子，你去找谁？我就是个法医，你挟持我有什么用呢？法医就对了，找的就是你。 其实，你根本就没有必要瞒着我。把你的苦衷说出来，有什么困难，我们可以共同解决。这里面牵扯的事情太多了，我不能冒险连累你。不错，我当然希望你相信我是被冤枉的，我也会去查明真相。但是这件事儿，我只能自己亲自面对。别忘了。 我是个被追捕的人，那我就是你的同谋。好，好，好，好！杨坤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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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找的谁那么？好像是安婷的妹妹。嗯，有印象，倒是可以试试他。 要多少钱？看，这是一个亿吗？1亿2016万零319。